来，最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。其实你用完了这些之后，最后就是你要真的用看看，因为它不是用来取代 PowerPoint， 它会 Phrase 的重点在让你多一个不同的什么简报的方法。PowerPoint 还是可以继续用啊，因为有些时候说真的，它虽然好用，但是有些时候你可能还是觉得，哎，我这个东西尤其内容比较多的时候，你还是可以用 PowerPoint 的、啊，对不对？但是偶尔用这个，你会发现别人眼睛会亮一下，因为他会知道你原来你会比较多东西，好，所以给你参考一下。那么像我在后面就是多做一个梗啊，就是在这边呢、啊，你希望你可以找到属于你自己的宝藏，因为这种东西就是你要去用，哦，去用你去规划。最重要的其实目的在什么？这个是一个工具，但是比较不一样的是在原来简报也可以用不同的方法呈现。你真的要多去看一下那 Phrase 上面，他们有很多很多人有一些很好的一些创意的，你可以去看看哦。原来简报用这样子又活泼更多，哦，不会像我们 PowerPoint 就是一定局限在那个框框里面，就是下一页下一页。哎，这个是给各位做个参考啊、哦。那剩下的时间呢，您可以看看，啊、哦，您可以看看有问题的，您可以先留下来。好、哦，那么我们今天的研习的影片，我大概应该是晚上或明天我就把它传到上面去了。好、哦，所以如果你有问题的，查一下我们的关键字就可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上。OK， 好，那今天我们大致上就到这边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